杨贝贝，可以啊，今年南瓜挺多的啊，南瓜大丰收嘛。能不大丰收吗？要不看一下我们家老约这么勤快。这话我爱听，也不看我和老婆是谁。美女，需要帮忙吗？不用，只要帮忙吃一下吧。这可以啊。接着，放地上的祖宗。一张小方桌，有一荤一素。接着啊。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回家，温度。带你一程。太年轻的人们，他总是不满好嘞。固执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。米朵米了，米朵米了，走了长长的快点来，来搬南瓜。帮我把南瓜搬回去。能搬几个呀？2个。这里，快点！看妈妈摘了一车的南瓜。那搬2个吧。哇塞，能不能搬？那这个给你。好，这吧。好了，就好，还要一个，来一个。再来一个。好。真给他们3个。慢点哈，来再来哈。来了。就一个哈，2个，多少动吧？哦。不给我放好的。好，放好了没？好。哎呀，快点！我来，走吧，你们走吧。躲啊，加油！哎呀，爸爸累死了，等一下，快点！老于，上火啦！米朵，出来一下，米朵。妈妈，米朵出去玩了，你找米朵什么事？我想叫米朵去给我买2包酵母粉呢。我去吧。我吃饭去。不是我哪里有私房钱啊？我一个小小年纪的，我爸才有呢。找你爸去要去，快去。老于上单，上啦！再不开档，我都快睡着了。你以为吃点东西就那么简单哈？每次嘴巴一张，好吃。开玩笑，像我家佩佩，别笑话陈永楼也，国色天香，听天乐，千古千子花老月嘛，天生丽质如花似月，楚楚动人，眉清目秀，听雪聪明，心灵手巧的女人，怎么对她来说做这事情是小意思嘛？老于，帮我锅里端一下上来。哇！娘们一看就不是什么好。乐乐，米乐，过来一下。你帮妈妈一个忙，把这个南瓜饼拿去给大伯吃，好不好？妈妈，为什么我们要把南瓜饼给大伯吃啊？今天我们家收获了这么多南瓜，但是这个种子是大伯给的，这叫喝水不忘挖井人。什么？知道了。路上慢点啊。妈妈，你是个魔法师吗？怎么了？妈妈，你怎么可以把南瓜变成这么多种
好吃的呀，妈妈你好棒呀！那是因为爸爸火烧的好。是妈妈手机好。是爸爸把我火